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了哈，把一个圆周了分成呢36段，然后将36个数字从1到36了哈，放入这36段上面啊，随便换嘛。那么他说哈，那么一定哈存在呢连续的三段，他们的数字和哈是至少是56，也就连续的三段了哈。x 一，哦，就是 x n 了哈，加上 s n 加一，加上 s 哈 n 加二，加起来呢至少是56，哦，大于等于56。好，那，啊，这怎么做哈？我们现在哈，那个来考虑一个更强的叙述了。这更强的叙述就是说哈，我这个什么呢？我这个圆周把它拉直，拉直的话哈，把它割成的话呢，割成呢，12个部分，每一个部分的话哈，含三段，哦，总共12个部分，好的，1到12个部分，然后每一部分的话哈，我放呢三个数字下去，哦，或者是你说我现在有36个球了，每一个球的话哈填一个数字，然后每一个呢部分或者说每一个箱子放三个球下去，放三个球下去的话等于放三个数字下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哈，平均而言呢，哦，如果我把哈这些全部的数字哈把它加起来以后除以12，就是1加2加一直加到那36了哈，我把它全部加起来的话呢除以12，就是说你把这些哈数字和平均分配的话，分配成呢12等份的话，它应该有多少呢？应该有这个12分多少呢？2/36×37，好，这12知道，这个是等于那个3的哈，所以这是 1.5， 好， 1.5， 那也就是说哈，37乘以呢 1.5， 5×30，5×3的哈，5×35是8×7×3，这是5。这是5哈，这是5 55.5 了，也就是说平均哈 一部分啊，就是说你给它哦这些全部的数字你给它呢平均分配的话，平均哈一格哈它有 55.5， 但是问题的话就是说这每个数字哈没有什么呢，没有那个分数的，所以的话一定什么呢，一定呢至少有一个了哈，它是什么呢？至少有一个部分了哈，它是呢，这我们叫 y 啊，至少有一个部分了，它是呢，大于等于多少呢？56，而且哦，也有另一个部分哈，它是小于等于56了。那这样呢，我们就证明了这个命题，啊，这个命题呢，比这个命题还要强，为什么？因为的话呢。这种放的呢，就是说，我把前后接过来，前后接过来的话，这里面的话，至少有一个，它连续三个整数呢是大于等于56，更何况你把它前后接起来的话，啊，多了什么呢？应该是多了多少？这里有这个，比如说这里取一的话，这里取二嘛，这里取一的话，这里取二。又多了什么两种情况，那多了两等于什么，等于是又多了两种情况嘛，啊，既然呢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已经至少有一部分呢它是大于等于56的话，那你把它接起来以后当然至少也一定会至少有个大于等于56，那这样呢就证明了哈，我们这一题，哦，啊，这个方法我们叫做割拢原理。